闻香楚艳丽，遇见你是在我们最美的年华里。我踏过远古的唐诗，披着今年的古韵，等你在蒹葭水岸。那年你青春年少，慢性暴富，我是一位羞涩寡言的女子，裹挟着一身诗意，从此生命的风雨里彼此相伴前行。你的肩膀是我最温暖的依靠，我的微笑是你最浪漫的情歌。霓虹灯下有我们缱绻的身影，月光下你用一双大手把温柔握紧。你说我是从诗经里翩跹而来，诗意的女子，有着荷花一样的清新和圣洁。你说你的世界因为我而单薄，我的世界因你而精彩，青染一抹韶华轻盈，只愿一生相伴，直到暮年青丝成霜，直到皱纹在我们的脸上写满故事的快乐过往，直到岁月把你我的年轻带走，留下沧桑的容颜，直到牙齿脱落，你还是我的少年，我还是你的洞口，还记得吗？我说过的，等到我们暮色苍年时候，归隐田园，我们清晨看朝阳升起，染红大地的脸庞，也染红你我的脸庞。夜色起，繁星落，月光趴在树梢，你给我讲我们年轻的故事。当尘埃落定，一起坐在美丽的自然里，迎风浅笑，四目相对。即便这眼眸失去了年轻的光彩，可是却永远不会失去的，是我们温暖的曾经。那些风雨走过的日子，念念都是心怀和温暖。当囚禁的大树高高矗立在苍穹，我知道那就是我们曾经拼搏后的样子。但经历人生的坎坷，你依旧是我心底最暖的守候。我说，我羡慕李清照和赵明诚的唯美烟火，羡慕那堵书浇得泼茶香的浪漫。你说，那好，就让我种下花草，附近你的诗中，让那些瓶子在诗句中活色生香。今天的你我还是那么的年轻，我们的浪漫还很长很长，在余生的岁月里，只愿与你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似水流年，花开花落。就让我把每一天的幸福写满素色指尖，让美丽雕刻成墨海世界里的永恒和璀璨。不管是月缺还是月圆，是春夏还是秋冬，我的右边是你，你的左边是我。当蓦然回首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平凡时光，都会带着悠悠的花香，如一朵盛开清雅的荷花，在我们的生命里留香。在这温暖浪漫的岁月里，用一颗优雅的素心雕琢下我们最美的故事，用善良的心勾勒出一幅生命里的细腻丹青，将那些字字珠玑的诗韵附上爱的律动，打捞幸福，摒除忧伤，把最真的情感铺满在生命的路上，让幸福蔓延。感谢匆匆流年，我们在最美的年华里遇到，且将这份诗情画意填满烟火流年，在淡淡的水墨文字里守着我们简单的爱情，品味生活的甘醇，在锦瑟流年里牵手一生，用炙热的灵魂守着我们暖暖的幸福。今生就让我在文字里为你舞尽最后一滴墨，将幸福写在生命的尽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